这系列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我是主持人卓玛。本期的主要新闻有：达赖喇嘛尊者致函祝贺印度总统穆尔穆65岁生日；司政边巴次仁在澳大利亚国家新闻俱乐部发表讲话；议长堪波索南丹培出席泗水六纲组织成立65周年庆典。安全部长加日卓玛出席第20届青年领导力培训结业典礼。驻北美代表郎杰曲珠博士在渥太华会晤多名加拿大议员。比利时周末藏语学校举办成立10周年庆典。驻日内瓦办事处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会议期间举办会外活动。西藏歌舞与戏剧表演艺术学院在匈牙利参加第10届全国戏剧奥运会。下面请看详细内容。西藏精神领袖第14世达赖喇嘛尊者于本周二6月20号致函印度总统德卢帕蒂穆尔穆女士，对其65岁生日表达祝福。达赖喇嘛尊者在信函中感谢印度政府和人民的慷慨接待和大力支持，并祝愿穆尔穆总统身体健康，以及在领导国家和人民方面取得成功。与此同时，达赖喇嘛尊者在本周一会见了来自尼泊尔苏鲁克红布县的佛教信众。尊者在发表讲话时强调，保持慈悲与利他之心，将会得到圣尊观世音菩萨的加持。此外，达赖喇嘛尊者还于上周六接见了来自印度喜马偕尔邦西莫地区的印藏友好协会代表团成员。西莫印藏友好协会代表团对达兰萨拉展开为期2天的访问期间，先后参观了藏人行政中央各部门，并与外交与新闻部部长诺增卓玛进行了交流互动。另外，根据达赖喇嘛尊者官网发布的消息，应拉达克佛教协会和寺院协会的祈请，尊者将于7月21号至23号在列城向当地佛教信众传授佛法。据拉达克佛教协会最近发布的新闻简报，达赖喇嘛尊者将于7月10号再度访问拉达克地区。主办方希望尊者能在当地居住至8月底返回达兰萨拉。此外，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于本周三6月21号不顾中国政府的反对，在澳大利亚国家新闻俱乐部发表题为“解决藏中冲突，确保地区和平”的演讲。司政在演讲中着重谈到了中国政府持续实施的错误治藏政策，以及为控制藏传佛教转世制度而发布所谓的《藏传佛教活佛转世管理办法》第5号令和对寺院实施的管制措施等情况。司政还介绍了西藏在历史上的独立地位，并敦促国际社会在没有正确的了解西藏历史的情况下，不要鹦鹉学舌般地承认中国政府所谓的西藏自古以来就是中国一部分的歪曲叙述。本周二，在澳大利亚议会副议长沙朗克朗顿和各党派议员们的见证下，议员苏菲斯堪普斯、议员苏珊丹普尔麦和参议员珍妮特赖斯和全体参众两院议员欢迎司政边巴次仁访问澳大利亚议会。议员苏菲斯堪普斯和议员苏珊丹普尔麦在致辞时欢迎司政边巴次仁参访澳大利亚议会的同时，提醒议会关注中国统治下西藏境内的严峻局势。当天下午，司政边巴次仁参访了澳大利亚参议院，受到参议员珍妮特赖斯和全体参议员的欢迎。参议员珍妮特赖斯在议会公共重要性问题的辩论中提出了题为达赖喇嘛的未来继承的动议，敦促中国政府恢复与达赖喇嘛尊者或其代表间的和谈，解决长期未决的藏中冲突，获得参议员琳达·雷诺与参议员戴普拉·奥尼尔、参议员莉迪亚·索普、参议员托尼·希尔顿、参议员乔丹斯·蒂尔·约翰和参议员尼克·麦金的支持。当天晚间，澳大利亚众议院副议长
沙伦克莱敦在议会办公室举行了特别招待会，欢迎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首次访问澳洲。当天，司政还在澳大利亚议会大厦会见了澳大利亚参议员兼影子外交部长西蒙·伯明翰、国会议员谢恩·诺伊曼、参议员迪恩·史密斯、澳大利亚议会跨党派支持西藏小组联合主席卢克·高斯林议员和苏珊·丹普尔曼议员，并访问了澳大利亚战略政策研究所。在访问悉尼期间，司政边巴次仁参访了周末藏语学校，并向当地藏人民众发表讲话，以及与藏人青年和自愿游说西藏项目的成员进行了交流互动。司政还出席了澳大利亚国会议员索菲·斯堪普斯博士主持的午餐会，并会见当地政要和支持西藏人士，以及在悉尼科技大学和新南威尔士州议会发表演讲，并接受悉尼先驱晨报记者的专访。此外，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还于本周四6月22号在墨尔本出席由澳大利亚印度研究所组织的一场座谈会，并发表“印度与西藏：古老的联系与当前的纽带”为题的演讲。澳大利亚印度研究所首席执行官丽莎·辛格主持了活动。目前，司政正在墨尔本进行访问，并计划在未来1周内访问布里斯班，随后将返回印度。另外，第17届西藏人民议会议长康波索南丹培于上周五6月16号应邀出席了多康泗水六纲组织成立65周年庆典。议长康波索南丹培在庆祝活动上发表了西藏人民议会对多康泗水六纲组织成立65周年的声明，着重谈到了该组织在1958年成立时的首要目标，以及长期与中共军队作战和护送达赖喇嘛尊者安全抵达印度的历史意义。当天，该组织还举办了第51次董事会议和第23次全体大会，并举办了该组织创始人安珠贡布扎西逝世60周年纪念活动。与此同时，藏人行政中央安全部部长加日卓玛于上周五6月16号出席了在西藏儿童村学校举行的西藏青年大会第20届青年领导力培训活动的结业典礼。加日卓玛部长在典礼上致辞时，分享了他过去作为西藏青年大会成员的工作经验，并重申了在组织相关活动的过程中采取实际行动的重要性，以及在各自的学院和社区中传播对藏中冲突认识的意义。此外，藏人行政中央驻北美办事处代表郎杰曲竹博士在加拿大西藏委员会执行主席西肉他钦的陪同下，从上周三6月14号开始，对渥太华进行了为期3天的访问，期间拜会多名加拿大议员和政府官员。在渥太华的第1天访问行程中，代表郎杰曲竹博士在魁北克人党领袖伊夫·索朗索瓦·布兰切特主持的党团会议上发表讲话，随后相继拜会了加拿大议员亚历克西斯、国会支持西藏小组主席阿里夫·维拉尼、副主席加内特·吉尼斯议员和詹姆斯·马洛尼议员，并与上述议员和政要讨论了有关藏中对话的重要动议和后续行动计划，以及加强加拿大对印度和尼泊尔流亡藏人社区的援助项目等议题。另外，藏人行政中央驻布鲁塞尔办事处秘书长丹兹诺顿于上周六6月17号作为首席嘉宾出席了在比利时安特卫普举行的西肉郎杰周末藏语学校成立10周年庆典。丹兹诺顿在致辞时赞扬了前任校长在10年前主动成立这所学校，保护和发扬西藏语言和文化方面做出的贡献，并对现任校长、教职员工和家长在维持学校发展而表现出的坚韧和决心表示了感谢。此外，在正在进行的联合国人权理事会第53届会议期间，藏人行政中央驻日内瓦办事处和受威胁人民协会于近日联合组织了一次会外活动，揭露中共对西藏持续实施的镇压政策。藏人行政中央驻日内瓦办事处联合国及欧盟联络官甘丹措姆、西藏前政治犯平措尼真和西藏宣传联盟的协调员格洛利亚·蒙哥马利
相续在受威胁人民协会成员汉诺·史德勒主持的西藏镇压状况报告、世界人权宣言75周年为题的会外活动上发表讲话。堪丹措姆在发言时敦促联合国会员国和国际社会共同努力，谴责中国政府在西藏侵犯人权的行为。请继续收看本期节目的最后一则消息。总部位于印北达兰萨拉的西藏歌舞与戏剧表演艺术学院的院长顿珠次仁，于6月10号率领22名团员参加了在匈牙利布达佩斯举行的第10届全国戏剧奥运会。西藏歌舞与戏剧表演艺术学院在戏剧奥运会上表演了西藏传统8大戏剧之一的啷萨文波等藏戏。此次是西藏歌舞与戏剧表演艺术学院首次参加全球性的活动，向国际观众展示了西藏丰富的传统文化遗产。来自全球58个国家的400多个戏剧团体参加了第10届全国戏剧奥运会。6月11号，西藏歌舞与戏剧表演艺术学院的学员们应布达佩斯佛教中心的曲培喇嘛的邀请，为当地佛教信众表演了讲述西藏高僧大德生平的戏剧节目。观众朋友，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